维克是一名潜水艇设计师。这天，他被告知自己设计的潜水艇赛人1号在一次潜水任务中发生了意外，其中8名潜水员纷纷身亡。由于这次意外的根本原因是维克的设计存在缺陷，所以总部想让他前去参加搜寻任务，打捞赛人1号。这可不是件容易事，维克不想自找麻烦，但是在潜水艇失事的时候，他的好朋友也在其中。因为设计缺陷导致好友命丧海底，维克十分愧疚。最终，他还是接下了这次任务，总部让他跟其他搜救人员乘坐赛人2号出发。可是这些同伴对维克的态度非常不好。来到赛人2号，他惊奇地发现前妻妮娜竟然也在这儿。不过他现在非常抵触维克。很快人员到齐后，船长便启动了潜水艇。中途维克找到妮娜，本想和她好好聊聊，可对方却异常反感。就在两人争吵之际，一名工程师突然来到这儿，打断了他们。维克被叫走，潜水艇出了点小故障，他要负责维修。之后船长下令开始下潜。没过多久，赛人2号就来到了一条极其狭窄的通道前，周围一片漆黑，可见度也大幅度降低。偏偏在这紧要关头，赛人2号的声纳系统出了问题。就在工程师们维修之际，赛人2号突然偏离原定路线，直接撞上了一旁的冰川。好在经过一阵颠簸后，他们成功驶离了这片狭窄的区域。可事后维克却惊奇地发现，赛人2号的系统经过了大量的修改，跟自己最初设计的相差甚大。赛人2号对驾驶需求更大，而且不好操作。维克明白，赛人1号出事根本就不是自己的设计有缺陷，而是有人故意改变了潜水艇的系统。但是驾驶员事先并不知情，这才造成了悲剧的发生。很明显，维克被陷害了。尽管他说的振振有词，可其他人却完全听不进去。船长甚至认为维克是在为逃避责任编造借口。就这样，他被赶了出去，从一线维修师沦为了小助手。维克非常不服气，可是他在这里说的不算。没过多久，控制室里的众人收到一段信号，其中一人觉得这可能是赛人1号的黑匣子，于是他们开始对这段信号进行破解，同时也开始驾驶赛人2号向信号源靠近。只要找到黑匣子，就能破解赛人1号出事的具体原因。眼看他们距离目标地点越来越近，没曾想竟然遇见了一大片海藻群，这顿时引起了妮娜的注意。她是生物学家，通常来说，这么深的海底是无法进行光合作用的，也就是说，这里不应该出现植物。妮娜对这群海藻充满了好奇，她建议打捞一些样本上来检测。在此期间，有人发现前面有一些金属物的碎片，根据当前的深度来看，这很可能是赛人1号的某些零件。艇长见状，立马让人下去打捞碎片和海藻。该潜水员很快就将海藻的样本带了回来，紧跟着他便想去打捞碎片，没想到竟然看见一具尸体，潜水员被吓得惨叫连连，其他人也跟着紧张起来。好在没有什么异常情况，但是就在潜水员准备返回的时候，一只不明生物却突然袭击了他。很快该潜水员便浑身出血，惨死当场。而潜水艇里的众人完全没看到这一幕，他们只知道潜水员氧气瓶内的氧气正在急剧减少。艇长觉得可能是潜水设备有问题，经此一事，其他人的心情纷纷跌落谷底。可是时间紧，任务急，艇长并没有过多耽搁，而是带着大家继续启程。妮娜则在研究那团海藻，她惊奇地发现跟海藻待在一起的鱼似乎被寄生了。就在妮娜苦心钻研之际，赛人2号突然被一只巨大的海怪抓住，里面的设施瞬间开始失效，控制面板直接冒起了火星。眼看情况危急，工程师们瞬间慌了。危急关头，维克站了出来，提出借助雷达保护罩发起反击。一开始艇长并不同意，因为这会大量损耗潜水艇的电力，可是再这样拖下去的话，潜水艇很可能会被海怪撕碎。没办法，艇长只能冒险一试。随着雷达保护罩的急性被调转，潜水艇表面突然布满电力，海怪遭到电击后急忙逃离了这里。但是危险并没有解除，因为失去了近乎一半的电力，导致潜水艇开始迅速下沉，驾驶员根本把控不住方向。受到压强的影响，潜水艇内的各种仪器纷纷出现故障。这时维克再次赶来救场，他凭借自己的经验以及花里胡哨的操作，成功稳住局面，让潜水艇停在一个平面上，危险暂时解除。而维克也凭借这次英勇的表现，让大家刮目相看，尤其是艇长竟然破天荒地赞扬了他，并允许其重新回到控制室工作。之后妮娜就来艇长，她发现那群海藻竟然在鱼缸里繁衍，这简直是逆天般的存在。妮娜经过检查发现，这群海藻不仅能吸入潜水艇里的氧气，而且还会往外释放毒气，鱼缸里的鱼基本上都被毒死了，这是前所未有的发现。如果他们能把这种海藻的样本带回去的话，说不定会因此获得诺贝尔奖。然而好景不长，工程师很快就发现赛人2号跟总部失联了。不仅如此，在刚才的颠簸中，潜水艇的外壳受了不小的损伤，必须得进行维修。工程师们都觉得应该暂停任务，返回水面，但艇长却不以为然，坚持要找到赛人1号的黑匣子。在他的强烈要求下，其他人也只能选择妥协。很快他们便跟着信号源驶入一条隧道。这还不算完，由于地形比较特殊，隧道底部经常会喷射出热泉，这
这对驾驶员的技术是一项极大的考验。好在一切有惊无险。离开隧道后，他们来到了一个溶洞内，艇长当时就蒙圈了，黑匣子是怎么到达这种地方的？就在众人蒙圈之际，一名工程师突然发现，潜水艇最开始收到的信号并不是黑匣子传来的，而是赛人1号发出的求救信号。也就是说，赛人1号来过这里，这简直是令人费解。艇长实在想不明白，他决定派人出去看看。于是维克带领众人穿好防护服，带上武器出发了。很快，他们便遇到了一个分岔口，众人兵分2路行动。中途，一名船员不幸落单，就在他到处查看的时候，一只不明生物突然出现，该船员遭受袭击，当场不省人事。这时，其他人才注意到周围的小洞坑里全都是这种不明生物。没办法，他们只能先带着伤员返回潜水艇。可是此人很快就开始浑身抽搐，痛苦不堪。为了减轻他的痛苦，同伴不得不忍痛将其击毙。在此期间，不明生物开始疯狂袭击人，没人知道他们是什么东西。船员们一个接一个阵亡，其中一名女船员还意外失踪了。艇长听得心惊胆战的，可是他们当前距离赛人1号的信号源越来越近，就这么放弃太过可惜。于是船员们便开始继续往里摸索。很快，他们就找到了赛人1号，发出求救信号的船员已经成了一具干尸。维克并没有在这里找到什么有用的东西，失踪的女船员也迟迟没有消息，再加上周围危机密布，短暂思考过后，维克拿上旁边的2张光盘，便决定带领剩下的人返回潜水艇。另一边的潜水艇内，一个老头打开生物室的门，却发现妮娜带回来的那株海藻已经将这里完全霸占。老头好奇地上前触碰，谁知海藻竟突然喷出一股腐蚀性液体。等艇长等人赶到的时候，他已经浑身缠满了海藻，而且很快就中毒身亡。更糟糕的是，海藻侵蚀了潜水艇里的水利系统。妮娜赶紧下令关闭循环系统，可惜为时已晚，厨师已经喝下了被污染的水，他体内遭到了海藻的寄生。出于安全考虑，艇长不得不把厨师隔离起来，以免其他人被传染。没过多久，维克等人回来了，谁知还没等他们进舱，其中一名同伴就不幸遭到袭击，维克根本来不及救他。眼看情况危急，他们只能赶紧返回潜水艇，这才能侥幸捡回一条命。等调整好状态后，维克拿出了那2张光盘，准备看看里面有什么内容，结果却得知他们当前身处的溶洞其实是政府用来培育新生物的秘密基地。他们在这里举行了大量的 DNA 实验，想加快物种的进化速度，还研发出一个 DNA 加速器，结果培育出一堆怪物，比如潜水艇里的变异海藻，以及之前袭击潜水员的各种海怪，他们都是改造实验的产物。得知真相的众人顿时愤怒不已，艇长决定把溶洞炸毁，以免这里的怪物跑出去。他把工程师眼镜男留在潜水艇里做接应，其他人则一起出发前去安装炸弹。中途他们听见了那名失踪女船员的求救声，艇长赶紧带着大家去寻找她。可是等几人赶到的时候，却发现女船员已经被关在 DNA 加速器里了，这里培育着各种变异的怪物。还没等几人作何反应，一旁墙壁上突然出现一个巨大的海葵，它张牙舞爪地扑了过来，当场吃掉一名船员。其他人见状赶紧开枪射击，最后打爆了旁边的易燃物，整个基地瞬间被炸毁。其他人飞速撤离，而潜水艇里的眼镜男则露出一个意味深长的笑，他打开了逃生舱，准备丢下艇长等人独自逃命。等艇长维克以及妮娜赶回来的时候，眼镜男已经要走了。还好3人齐心协力闯了进来，谁知丧心病狂的眼镜男竟然直接掏出了枪来。事到如今，他终于坦白了一切。原来眼镜男从头到尾都是一切的知情者，他这次来的任务就是要确保地下基地被毁灭，包括赛人1号的任务也是这个。而且等任务完成后，眼镜男还要负责消灭所有的知情人士。前面我们说过，潜水艇的系统被大量的修改过，这其实也是政府做的。他们打算把黑锅甩给维克，反正到时候已经死无对证了，人们也不会过多纠结。就这样，眼镜男将3人关进了被海藻侵占的生物室，打算借机杀了他们。好在维克急中生智，切断了潜水艇的电源，没有电力供给，逃生舱就无法离开。眼镜男气冲冲地前来谈判，结果被埋伏起来的艇长一拳打倒在地，对方将他的脸怼到一旁的死尸上。就这样，眼镜男感染了变异海藻的毒，而维克则准备带着艇长和妮娜尽快离开。谁知中途艇长却留在了潜水艇里，原来他在刚刚的打斗中也感染了变异海藻。最终维克只能修好电源，带着妮娜乘坐逃生舱离开，而艇长则永远地留在了海底。至此全篇完。本片片名《惊爆无底洞》，一部上映于1990年的科幻电影，特效和道具准备的略有粗糙，剧情在相似的作品中也算不上精彩，只能说是一部中规中矩的作品。感兴趣的可以去看看原片哦。